美国男篮在2002年到2006年间连续失利，使得之后的2008奥运会是他们势在必得的。在北京奥运会的一场小组赛中，科比布莱恩特就遇上了湖人队友保加索尔带领的西班牙，他在比赛一开始就为美国男篮的整届奥运会奠定了基调。鲁迪菲尔兰德斯正在三分线外奔跑，科比在追防，加索尔就在他的前方做了一个掩护，科比看到之后直接撞翻了加索尔。勒布朗詹姆斯说，这是他对科比最喜欢的时刻之一，展现了科比的竞争性。那是比赛最开始的几个回合之一，我就想这个人真的是只关心赢球，只关心他此时此刻在给谁打球，和谁一起打球啊，他真的忘了保释他的队友了，就像是他真的忘了再过三个周他就又要和宝在洛杉矶见面了。我发誓这真的很疯狂。对于哪一个回合，科比则说，他了解我，我不是闹着玩的，对于我们来说传递这种信息是很重要的，我们当时刚刚输给凯尔特人，我希望给宝传达这个信息，想要赢下总冠军你就需要愿意做这样的事，所以这就是一个双重信息，一方面是给我们的球队，给美国男篮传递赢下这场比赛赢下金牌的决心，另一方面也是让宝理解，要想赢得总冠军你必须越过这条线。